大家好，我来自老挝，叫杨玛丽，是陕西的媳妇。我的小孩呢，他刚刚出院，今天是第5天了。可是他刚刚出院第1天那个时候呢，他又发烧，然后又带他出医院跑了一趟，医生说又感冒了，然后开一点药给他吃，开了3天的药。吃完这个药呢，他就没有发烧了。可是昨天上午又开始咳嗽，今天晚上呢又咳嗽，一咳嗽呢就又吐。今天呢又要出医院。这一次是第一次孩子感冒的时间很长，吓得我的2个腿都软了。昨天晚上一晚上都没有好好睡觉，担心孩子。他一咳嗽呢我就起来看了，他一咳嗽就要吐，他的痰很多，咳嗽呢不是很严重，可是痰特别多。今天呢又要跑到医院一趟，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住院了5天还是没有好厉害。现在呢孩子一天也是哼哼唧唧。我老公呢也不在家，然后我婆婆身体也不好，也帮不上忙。我一个人抱着孩子有10多天了，现在还怀孕了，把我吓得腿都软了，我也没力气。现在呢早上还没有吃早饭呢，抱着孩子跑过来要坐公交车。公交车已经到这里了，我们这里坐公交车就是这样的车的啊。抱一下他，我上来，爷爷抱一下啊。对，今天人挺多啊，他要扫二维码，要登记一下才可以进去。今天在医院这里人挺多的，我爸爸呢在那边挂号，然后我抱着孩子到这边来坐一下等。小孩子呢在这里，我今天早上没有吃饭，爸爸给我买了1碗稀饭的。现在挂号挂好了，是在1号这个医生看的，要给小孩换样血，这里都是换样血的，特别多啊。今天我爸爸去那边拍号了，坐这里等一下。昨天小孩一咳嗽就吐，把我吓得我的心跳的，我一晚上都没有睡着。我在担心孩子，今天早上呢一大早我就跑到医院，饭都不吃，去给孩子看病了。走到医院之后呢，医生看完，医生说孩子现在就是痰有点多，然后就是感冒影响的，昨天晚上才咳嗽了，开一点换痰药，开一点感冒药给孩子吃就可以了，没有多大的问题。我的心才能放松一点。我说不是刚刚出院嘛，怎么感觉一直以来他都不开心，这几天呢一天都是哼哼唧唧的。医生说只是感冒影响的，感冒没有好，所以孩子才不开心。回家之后好好照顾孩子，好好给他吃药，过几天如果没有好呢再去看一下。我终于回来到家了。我本来坐车就不行，一坐车就晕车，现在呢肚里面还有一个小宝宝3个月了，所以我早上没吃饭，我走到医院吐了1次，回来到半路呢又吐了1次，回来到家又吐了1次，今天一大早到现在我吐了3次没有吃饭。这一次呢我的孩子感冒真的把我吓得我的身体都感觉腿很软，然后我很没力气。我最担心孩子，因为孩子长这么大从来没有感冒过这么长时间，他就是发烧过1次也住院，可是那个时候没咳嗽，没有感冒，光发烧，住院了几天呢就好了。现在呢是第一次他感冒的时间挺长，现在已经有10多天了。他一感冒他不要别人抱了，除了我一个人谁他都不要。我这几天带孩子带得很累啊，我都想叫我老公现在在我身边呢比较要好，可是老公没有办法回来，现在疫情很严重，而且我老公是在郑州上班，郑州呢是重点的很严重，所以没办法回来。
回来时候要隔离15天，所以我说了不用他回来，我慢慢带孩子就可以了。可是我心里边还是想叫他回来，想叫他在我身边，不管怎么样，咱们2个可以相互照顾一下嘛。我婆婆身体不好呢，也不能帮忙，然后我公公呢也可以帮我，可是孩子生病了也不要他，我抱孩子抱了10多天，肚里边一个，手还一个，每天做家务还要做饭，我还不想进厨房。这一次孩子真的把我吓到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观看我的视频，谢谢点赞和关注。我太饿了，我要赶紧吃我的玉米，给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拜拜。